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非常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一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，缤纷娱乐现在开秀。蓝盈盈啊，终于拿了一次第一。乘风破浪的姐姐的初舞台，她是最有女团范儿的。唱歌跳舞的时候啊，身上都有一股劲儿的活力，就算是低头弹琴，也能够精准的卡住机位扫过来的那一秒，及时卡点放电。这不是巧合啊 ！PD 蔡徐坤都知道，看似随意的一气呵成的表演背后，往往都是无数次对着镜子发狠的刻苦排练，才会知道哪个角度的自己呈现出来最好看。表演完，蓝盈盈拿了全场最高分91分，旁观的姐姐啊都在鼓掌。虎虎生威的张雨绮紧张的吐舌，老前辈伊能静说 C 位出道。弹幕呢也很好笑，说我剧王你后悔了吗？这比不过惊鸿舞吗？这个高光时刻来得非常突然。在此之前呢，蓝盈盈最为人熟知的一个角色呢，还是《甄嬛传》里边的浣碧，心比天高，命比纸薄。就算是嫁给了果郡王，但是也还是一张丫鬟脸。《甄嬛传》完结呀，都已经快10年了，这张丫鬟脸呢、还如影随形的跟着蓝盈盈，压得她非常难翻身。虽然蓝盈盈是浪姐里边舞台表现最好的，但是却不是人气最高的那一个。万茜初舞台啊，就是抱着木吉他，然后坐在那里冷冷清清的弹唱，像是来参加校庆联欢。唱着唱着吧，她突然断片了，只好道歉说 ：“Sorry， 我可以重来吗？”第二次唱啊，他又卡了一下，好在呢很快就接上了歌词，终于把第一首歌给唱完了。放在101选秀啊，万茜的表演那就是严重的失误，要吃 F 的。浪姐不存在评级呀，反而成全了万茜一贯的人设，云淡风轻，宠辱不惊。万茜的初舞台排名呢是第17位，但是在官方的星光榜上面是人气第一啊，分数倒数的吴昕也排在了人气前3，而蓝盈盈排在了10名开外。这就是男女主的剧本和男女二剧本的差别了。万茜的脸呢、也不算是大美人那一挂的啊，但是她的气质呢非常特别，也莫名的有观众缘。浪姐里啊，她都不用像其他人那样到处搜卡聊天，就是安安静静的站在墙边，然后就有很多的姐姐主动的过来跟她打招呼、拥抱，不停的赞叹她，说茜茜，我真的好喜欢你哦。当然了，最惨的呢就是海璐，她拿的都不算什么配角剧本，更像是个群演。做演员呢就是这么的残酷，有时候你拼了老命的想要吸引眼球，还不如什么都不做的人。赵薇就说过啊，演员需要天赋，天赋高了以后，别人觉得你怎么这么容易就做到让我们心动了呢？但是有的演员呢费了死劲了，然后观众也是雷打不动的不为所动。之前我们也讨论过，蓝盈盈的脸呢本来就是有局限的，回顾呢就可以结蓝盈盈为什么没有女主脸。她长得就不是甜美单纯的这种受欢迎的类型，一张脸不是特别的饱满，面中内凹，皮肉单薄，嘴角啊又往下撇，苦情里边容易透露出一些刻薄。蓝盈盈长得有一些像 TVB 演员梁小冰，但是梁小冰的脸部线条呢会更加的饱满，更加的柔和，还带一些娇憨，蓝盈盈啊则显得太过于尖利了。早期蓝盈盈接戏啊都是演坏女人居多的，还总是和赵薇、孙俪这样的大花作对。虎妈猫爸里啊，蓝盈盈演的就是心机下属，职场上处处去挤兑和陷害赵薇，结果后来的发布会上有人气得朝着蓝盈盈去扔鸡蛋。总是演女儿，蓝盈盈啊也不服气，她说自己是你越说我不行我就越要行给你看的那种人。周夕读书的时候，老师对她的评价呢就是长得很模糊，第一个学期做期末汇报，她一个段子都没有，只能够当主持人了。放假的时候呢，他就拼命的看小说找段子，专挑一些难度大的角色来演，回到学校就像是变了一个人。毕业的时候，蓝盈盈啊就是以第一名的成绩被招入到北京人艺的。人艺剧院的恩师说，盈盈你长得土土的，很有年代感。他也不甘心，每一次采访记者都要让他评价自己的长相，蓝盈盈就说长得很模糊，这对演员来说反而好，塑造人物呢特别有帮助。接着呢又补了一句，当然啦，如果长得不够惊艳和漂亮，作为女明星来讲确实是不占优势，但是我是个女演员。话是这么说，但是如果能够站在 C 位成为万众瞩目的焦点，谁又想当那个默默陪衬的绿叶呢？为了摆脱观众对于她的固有印象，蓝盈盈去参加了演员的诞生。虽然她和林潇肃演的最爱非常精彩，但是最后啊还是输给了演戏更加富有个人魅力的周一围。那一年周一围拿的是冠军，蓝盈盈拿了亚军。有一段时间呢，蓝盈盈特别努力的在微博打卡，打卡学英语，打卡读书，打卡看电影，她甚至还在粉丝当中
建了一个自律打卡群。这种努力的人生啊，其实也不是那么的讨喜的，越努力不一定就越幸运哦，但是一定就会反映出你天生资质的匮乏。这一点从选秀当中也能够看出来，创造101的八个勤奋 C 位全部都来自于 F 班。勤奋的第一名额外练习时长是比别人多出了77小时40分钟，但说起来啊，你还记得他叫什么吗？杨超越，唱不行，跳不行，唱跳也不行，但是先天呢、就是有观众缘呢，废柴人设也废得理直气壮的，粉丝给我投的我就坐在那儿。蓝盈盈的演技啊还是不差的，但就是少了一点先天的观众缘和性格魅力，这是努力打卡也很难弥补起来的。八组就有网友嘲笑蓝盈盈每天打卡的书单太 low 了，看的书啊大多都是成功学和心灵鸡汤，还要写一长串的观后感。其实放在普通人的身上呢，这根本就没有什么好嘲的呀，绝大部分人呢、压根儿就不爱看书，能够放下手机看看书啊就已经非常难得了，非逼着自己去读那些尖声晦涩的大部头，不懂装懂更是浪费时间呀。蓝盈盈啊至少是诚实的，挑的都是平易近人的畅销书，他读田朴珺的自传，也读东野圭吾的小说。只是作为明星，这样平庸的打卡读书啊就不够吸引人了，要么你就得像张若昀这样看凡人都不爱看的一些文艺小说，写凡人都写不了的骚话，要么呢你就像周迅这样坦坦荡荡的就说，我就是喜欢买书不爱看书，买了就等于读了。最不济也要像靳东、马思纯这样呀，语不惊人死不休，哎，就有亮点了，亮点你懂吗？而蓝盈盈读书啊就像是他演戏，讲不出太多的一些花样，也挑不出什么大错。去年花木兰在全球选角，蓝盈盈啊也去报名了，他找了一家武馆，花了一周的时间做训练，又是吊威亚又是舞棍子，试镜呢也准备得非常充分，他唱了两首歌啊，一首中文一首英文的，还表演了一段武术呢。蓝盈盈最后还是没有争取到这个角色，迪士尼啊又反复的去甄选了一些没有参加第一轮面试的演员，发现了刘亦菲，直接就叫她来参加了第二轮的试戏了。都说机会是留给有准备的人，但总而言之呀，还是留给运气好的人。刘亦菲错过了第一轮面试，前一天从北京飞到美国，时差都没倒过来，就连试了4场戏，也谈不上准备充分吧，但是就是从天而降的一个大饼砸在了头上，奋力争取，最后呀又总是功亏一篑。蓝盈盈也不气馁，她说，我就是一个很具有狼性的人，遇到困难的时候我不会选择逃避，永远不会，会永远的直面它，然后踩碎它。努力当然是好事了，蓝盈盈要是不努力的话，那么也不可能从乌泱泱的90后女演员里边脱颖而出，也不会拿到了浪姐有限的入场券。但是太过于努力，有时候呢也会成为束缚自己的紧箍咒。蓝盈盈的狼性啊非常适合去做华为的员工，去做女团的 leader， 但是却很难成就一个顶尖演员。好的演员需要努力，需要演技，但是也需要一些自然流露的情绪，漫不经心的灵气。总是向上赶超的蓝盈盈生活啊就像是上了发条，定时打卡，定时练习，很难松弛下来。所以他演费尽心机上位的黄历，演的是活灵活现，但是却演不好打官司举重若轻的天才律师黛西。这一点他跟努力努力再努力的张艺兴倒是有一些像的啊，都是把自己绷得给太紧了，反而去丧失了一些自我的个性。张艺兴啊就算是再努力做到了唱跳第一名，但是也不如吴亦凡随口的 rap 一句这个碗又大又圆受欢迎。蓝盈盈就算是努力做到了初舞台的第一，也不如万茜随性的弹唱几句就有人气了。从乘风破浪的姐姐主题曲预告来看啊，站在 C 位似乎呢也是万茜，而不是分数第一的蓝盈盈。观众缘这个东西吧，有时候就是这样粗暴简单不讲道理，越是发狠证明自己，大家就越是兴趣寥寥，不在乎了爱谁谁了，反倒是迷人的。最后狼性拼命还是输给人淡如菊。我觉得蓝盈盈在浪姐啊最可爱的瞬间，就是她和黄龄坐在浴缸上面，穿着宽松的睡衣，扎着两个小辫，一边弹着乌克丽丽，一边是摇头晃脑的唱歌。那一刻她眼里没有输赢，就只是漫无目的的开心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，那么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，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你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